个我都感觉有点后悔了，太热了，没法出门，真的没法出门。啥表情？就是青岛太热了，就是你白天出门吧有太阳，然后你晚上出门吧还特别闷热，下了雨都是那种闷热的。我冷，我们这里下雪了啊？真的假的？真的？几月呀？8月，8月份下雪，不能，就是不能出门，已经10天了。青岛哪里的？等，刚好在青岛，等到哪天喜欢你了就加灯牌，好。锁紧紧握着情话，心无心守着承诺，离别总在失意中度过，记忆又高反复多么无法愈合的伤口，你的回头画上了沉默。欢迎万里，欢迎到江西试试。你不知道新疆下雪了吗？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。欢迎陌生阁，欢迎欢迎先生再见。欢迎一笑泯恩仇。和谁去的青岛？后妈，后妈。遗憾无法说，惊觉心已锁。今晚又换地方了没有？问了好几句都不理我，生气了，走了。好吧，那你要走我也没办法，我也留不住。没有换地方，欢迎万里。不习惯就早点回家。小严胖了。青岛现在下大雨，常住青岛了吗？没有，没有常住青岛。小姐姐是哪里人？我是山西的，我是山西人。欢迎我的星空中有你，欢迎。后面不一样了，不是我昨天晚上不坐在这儿了吗？坐在沙发上吗？昨天晚上我不是坐在沙发上直播吗？你我一生换不停的梦，啊咿哈咿啊咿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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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咿啊咿哈咿。丫头晚上好，989，晚上好。啊咿哈咿啊咿哈咿哈咿。我能说句实话吗？怎么？这么天生丽质，你能说实话？你可以说青岛旅游吗？总在失意中度过。欢迎一夜书，谢一夜书。欢迎无语，谢我的星空中有你。的伤口，你的回头画上了沉默。紧紧握着情话，心无笑刻着寂寞，就好像我无助的魂魄。欢迎咖啡哥，感觉今晚比平时还漂亮。是呢，嗯，又卡了呢。哎，怎么又卡了呢？哪里哪里哪里。没卡，臭小烟，好看的你，英雄街等你。我不在山西呀，我也不在青岛，不是，我也不在长治。